七言古诗，听安万善吹碧荔歌。李琦。南山结竹为碧荔，此月本自秋词出。流川汉地曲转晴，凉州胡人为我吹。傍林闻者多叹息，远客思乡皆泪垂。世人解听不解赏，长飙风中自来往。哭丧老伯寒飕流，九畴鸣凤乱啾啾。龙吟虎啸一时发，万籁百泉相与秋。忽然耕作渔阳餐，黄云萧条白日暗。变调如闻杨柳春，上林繁花照眼心。岁月高堂列明烛，美酒一杯生一曲。